많이 먹었어. 敖敏萱日前在最新 vlog 中记录了在韩剧《还魂》里头的幕后花絮，其中一幕意外曝光了她的名品腹肌，在一旁的李宰旭见状了，都忍不住出手。韩语高音这两人现场一来一往躲着敖敏萱，气氛超级欢乐。如果能这么大，不管。你中途的报道也不会找到。当主持人报道。